喜欢的东西就努力去争取，因为能喜欢的人和事本来就不多。如果没有如果，时间是否会为我们停留？曾经看过的夕阳，听过的潮落，都被时间掩埋，换成泡沫。我非柠檬为何比柠檬还心酸？我非薄荷为何比薄荷还心凉？你只有读懂了生命之重，才能看淡时光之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